由晨明桌球会馆主办，秦皇岛乔氏台球运动推广有限公司承办，冠军奖金300,000，总奖金近1450,000元。2022至2023赛季乔氏中式台球大师赛全面升级，年终总冠军奖金500万，超越斯诺克世锦赛，成为全球冠军奖金最高的台球比赛。本站赛事诚挚感谢 Joy 乔氏中式台球球桌、宝盈长盛体育、镇宏胶边、农夫山泉、威亚斯名表眼镜、野豹台球杆、奥斯本兹球杆、 LP 球杆、威力球杆、奥秘球杆、三国球杆、皮尔利球杆、李斯球杆、波茨杆、海林桌球、 AMPM98、 TK 格斗生活馆、护翼灯具、胜利者沙发、 TP 巧克粉、魔顿地毯、企鹅直播、虎牙直播、小麦皮头、英国世创6811台泥、比利时雅乐美台球、蹭个够商城、赛克斯巧克粉、施博台球杆盒、优泽智能球房系统、爱跑光影桌球、90,000急救器对本次赛事的大力支持。欢迎大家来到乔氏杯2023中式台球大师赛超级分站赛甘肃兰州站的比赛现场。接下来进行的是国内组抢位赛24至12场双败第一轮的比赛。下面介绍本场比赛出场的裁判员及运动员。一号台裁判员杜环玉，运动员陈成汉、李克。四号台裁判员郭强，运动员史天奇、苏尼日。五号台裁判员温龙，运动员寇燕琪、金鹏。八号台裁判员王航，运动员孙红瑞、孙梦龙。九号台裁判员于美子，运动员金恩瑞、司小雨。十号台裁判员张毅，运动员崔明君、孙鹏。十一号台裁判员张娜，运动员严冠杰、朝鲁门。十二号台裁判员王锦一，运动员耿明奇、管振。十三号台裁判员徐锦言，运动员申成、阿布拉江。 TV 二号台裁判员江杰琴，运动员刘俊言、杨子成。 TV 一号台裁判员冯雅琪，记录裁判员徐小玉、张婉玲，运动员杨宇浩、刘淼。现在比赛开始。杨宇浩你好。刘淼你好。请双方选手争夺开球选择权。预备，3、2、1，开始。杨宇浩获得开球选择权。欢迎收看乔氏杯2023中式台球大师赛超级分站赛甘肃兰州站的 TV 台现场直播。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张俊勇。在今天早上的这场比赛，给大家奉献的是由画面左边的杨宇浩对阵画面右边的刘淼。本场比赛是抢位赛，国内组24进12，第一轮。限时140分钟，抢13局。
比赛开始，第一局杨玉浩开球。首先来看一下第一局，杨宇浩。开球时机过线不够。继续吸的，花色，弹起来示意继续啊，啊，看这位置，中低杆下来，二号一 K， 还可以，中带还有。这边十五呢，一打一顶，可以把红三呢再带走。好，来看这个角度啊，首先是九号的左上，没问题。好，继续右边中带下方可以有一 K 啊，刚好 K 到包边。这球呢十四有点薄啊，不好停的话可以走两库钻一个一八缝隙。白球，哟，这球有点轻啊。那看看左上啊，直接拿低杆一点，还是要打中带，右上方要走两库。斯诺克。犯规。自由球。好，再来。角度偏直啊，这球叫的。白球位置不太好，其他球都在上方。看这位置，低杆缩回来，右边调中带，带脚，还是不行，中带角度有点大，
选球，左上。七，没有打进，上方黑八漏机会了。第一局刘淼胜，比分1-0。谢谢。第二局，刘淼开球。左中，炸进一颗七号。选球，看了眼三号，这球不能算进，进球无效，先碰的花色。所以杨宇浩继续，第一碰触的目标球颜色必须跟近代的是统一的颜色才可以算选球。单色，左边有四，一推一 K 黑八，但这个白球方向不太好。剩下的单色在上方，中带的五没有，后面要去争取调一个右下角的带孔。加低杆一蹭还不错啊，双方六拿二去挑一个五的右下，
中低杆，杆把稍低了点，这球要推顶，然后再看黑八左下，透了。再传进，来左边看这位置，十秒，角度稍微有点偏直啊，对，较久的话就大力的中低杆，好，左中啊，继续的下低杆，上方弹库下来，中带继续，还有点角度大啊，再拿低杆可以往下再走一点点，中带还有，第二局刘淼胜，比分2-0，谢谢。第三局杨允浩开球，
开球没有炸进。花色。好，拿十二上方去解一下三号跟十四的这个点。好，高杆，这球要发力。K 了个包边，还有效果，十四可以交位。刚好右边这个十五是一个自然向上的角度。没打进，三打进。左边下方还有两个底带，中带这里的二号角度有点大。下方四一定要找机会去 K 一下。没调好，下方还没得打。准进没问题啊。还在看下方的一，角度还是大啊，下方这黄鱼。还是黄一角度大，白球，想强行的 K 一杆。看位置，一顶下方的十有些后斯诺，
太厚了，主要还是白球不好。左中，薄劲弹过来，还可以，杆法可以稍低点儿。能够将白球去叫到左边边库附近是最好的，贴着黑八的上方走。真悬啊！这球蹭到了个薄边，差一点点掉带。再来，有打的话再拼一杆。还是出杆这个白球位置不好，底带调一个十三向上，可以稍稍的推一点左塞的高杆。这杆球并没有用左塞啊，那么打左中稍带点低杆啊，右边可以去走边库往上。八号两边都有，中带都可以叫。没问题，再轻推，第三局刘淼胜，比分3-0，谢谢，谢谢。乔氏金腿追分神器提醒您，精彩比赛马上开始。第四局刘淼开球，开球没有扎进。上手啊，
右上红三，左边五下来，中带这边的二也可以交位。带一点中低杆啊，左塞可以带一些。低带，你看角度啊。登过来之后看看这位置七，没有的话二号可以再调一杆。再看左边缝隙里边啊，没有问题。停在左边的就是打六再过来啊。好，第一回来打四，好，这里边打四叫六要小心十四。看方向，过十四中带就可以打啊，想往上多走一点呢就可以叫左下。第四局杨宇浩胜，比分1-3，谢谢。第五局杨宇浩开球。中带进两颗。三色啊，上手可以选七，下方三四，左边底带没问题啊。四号的右下没有被挡住，局面非常好。中带再来，
中单还有低杆往回缩一点点，拿四条黑八右下。第五局杨宇浩胜，比分2-3，开局清台，谢谢。第六局刘淼开球。开球时机。选球，继续击打。花色单是好选啊，没有问题，左下右中。好，直接来啊，下方二号低杆上去，先挑一。准度没问题，角度有点直啊，这个球还要发力。给强行的发力的蹬库边，用中低杆往下走啊，想走两库的话就带一些右塞。看这位置，中带不好打，下方底带过度。下方底带这边呢，左边先打一颗，右边呢可以考虑先把红三打进。然后这边六号呢选择会多一个带口。10秒，延时。红三，对，六号这样的话，两边都可以叫。轻了。这六号的角度有点大。带一些低杆啊，看白球上方可不可以顶11，
好，轻 K 到七薄边也不错。这样的话，下方这个五可以叫的稍微直一点，然后低杠往回稍稍退一点点，黑八右中有。叫了角度，好看白球啊，右边左中，第六局杨宇浩胜，比分3-3。谢谢。开启技术风模式。开启暴力风模式。皮尔利为中式台球而生，冠军500万乔氏大师赛官方供应商，正红。交边均匀回弹，铸就一流打杆，持续助力中式台球职业化联赛，制造好球桌。交边选正红。第七局杨宇浩开球，右中扎进花色，这个位置的单色好选啊，七左上六，花色的中带有一颗九，单色打稍厚点啊，低杆下来，我来看中带的角度，目前来看啊，就红三这个位置稍麻烦一点点，但是后面有一个二号可以向上的角度，还可以去解决。并且从现在这个位置来看，这个红三的中带是有的。薄一杆，好，右中继续啊，好，反向再来，五打进，黄一较直一点，我右边一推，红三继续中带。轻推，好看三这个角度，向上多一点点，低杆一点，八号底带，
第七局杨宇浩胜，比分4-3，开局清台。谢谢。第八局，刘淼开球。开球时机，刘淼开球时机两次了，再一次判负一局。再一次的开球时机。继续击打，左边红三，一打一 K， 没有打进，而且 K 了出来。啊，这个位置的白球。上方有六，蹭了个包边。再看左下是不好打的，白球走的有点过，中带拿黄衣再调。二号四还有角度啊。推红三，14，蹭个包边。下方底带继续啊，有一点点后斯诺。犯规，碰球了。自由球。花色。11稍微难一点啊，主要是进中带的角度有点小，其他都还好。因为这9也不一定非要打左边的底带啊，这9你打中带或者把12这边打掉之后打右下都可以。有些时候这个带口选择要稍稍的
灵活一点。十秒。看中带。一打一 K， 这球还 K 的不好。下方再一 K， 不好打。来看看十一，下方来看十三，还是不好打，继续需要准度。十四，角度还不错，推下来，右下角飞八。第八局，杨宇浩胜，比分5-3。谢谢。第九局，杨宇浩开球。中带十三炸进。开球时机，杨宇浩开球时机两次了，再有次判负一局，不够。超级分站赛是四球过线啊，继续击打。花色
中队还有，看一下十一右上薄了一点点，那再看左边四号有没有挡十四，九这个位置先打十四，可以继续的用低杆吃库边弹起，没有问题。好，继续啊，十五向上，较直就是两边中带，第九局刘淼胜，比分4-5，官方暂停十分钟，十分钟未到判负一局。乔氏金腿追分神器提醒您，精彩比赛马上开始，开启技术风模式，开启暴力风模式，皮尔利为中式台球而生。注重打感，选奥斯本兹。胶边声音小，弹力大，国内权威橡胶高分子专家合力研制，领先的制造工艺和设备，恒温无尘车间打造台球职业联赛所需标准，冠军500万乔氏大师赛官方供应商，振宏胶边均匀反弹，铸就一流打感，保障公平竞赛，持续助力中式台球职业化联赛，制造好球桌，胶边选振宏。护翼台球灯具采用最新无蓝光护眼技术，拍照直播不失真，畅玩又健康。针对掘金九球、中式八球、斯诺克等均有特定灯具，护翼灯具照亮的不只是一张球台。中式台球俗称黑八，是一项原创于中国的运动，在乔氏的推动下已走进全球64个国家。大家好，我喜欢乔氏中式台球，风靡全球的中国运动。不畏磨砺，披荆斩棘，十年一剑，只为把最好的给你。野豹球杆，百台泥就上苍格购，进口国产随你挑，不仅品种全，而且更省钱。你想买的台泥，苍格购都有。球房要省钱，就上苍格购。ARP 以一颗匠心，超过30年的经验累积，全世界数百万使用者的反馈数据，懂球，懂力，更懂你。
菲力品牌始创于2002年，是世界著名台球杆品牌，致力于潜心研发全新球杆产品，种类众多，打感优越。威力，释放你的威力。皮尔利为中式台球而生。暂停结束，比赛继续。第十局，刘淼开球。开球时机，刘淼开球时机三次攀负一局。第十局，杨宇浩胜，比分6-4。谢谢。累计了三次的开球时机。每累计三次啊，判负一局。第十一局，杨宇浩开球。13，右中炸进。上手，12号右中。好，看一眼14。10秒。5。K 了个包边。你再看9号的左下。带有白球要避开下方的红三。10秒，延时。
效果有点轻，稍稍的力量有点轻。对，十一这位置角度太大了啊！看十有打的话，向上顶十五的这个位置很关键。K 到，好，再来十一，然后看一下。横向的右向左打十五，要避开这个五号。十五，强行的右塞低杆，线路是非常的酷炫。下方再准一杆，十局杨宇浩胜，比分7-4，开局清台，谢谢。第十二局，刘淼开球。过线不够。开球时机。可以选择自己进攻啊，或者重新开球。继续击打。单色，中间 K 了一下二号的包边，而且力量呢有点偏轻，白球都没上来。
号啊，右下有翻带，没有打，先防一杆。拼了一杆薄中带，这位置单三还是不好进攻的啊，左下方五。还是沉底，中带九，下方四七是难点啊，左上来看红三啊，是不是可以准一杆，用低杆打进弹起，留一个六号向下的角度，可以去顶开这个四七，没动，直接防。那中带还是漏球，十一有难度，小角度。太薄了。没有问题啊。四号有下。上手这一杆的话，你打六是没问题，就是白球角度太大了。十秒，延时。还是六，继续的推了一杆七，十三这个位置还是有点薄，而且花侧现在下方十五也不好打。打进十一，低杆上去，十二中带继续，这里就要看看中带的角度了，十五后面还是要调左边下方的底带。角度有，
可以的话要尽量的先调这个十五的左下。就中间你要避开这个六。有些过头，看中带十四，有打再调，继续的向上，右塞稍微强一点，六号的左边上去，六号的右边下来，右塞稍微强一点，不行。而且这个十也被挡了，跳球，单侧这个位置还是不好进攻。这里边再看看想法，左边可以尝试把这五打再活一点，然后白球呢向上做防守。十秒。五、四。拼了一根翻带。再来红三，漏机会了，还给对方的下方花色全部带开，还看十五啊，有中带，再看黑八。中带或者是右下，角度而且看看想法，这个四的横向的方向呢带一些低杆，黑八也能够稍稍往外去勾一勾，K 了一下，勾的不正，杆法不够低，右上角，太厚了，直接六，底带还有啊，这个位置可以把挡带口这颗呢先打掉，带低杆出来，给四号球呢让一个带口，
继续啊，四，够不到可以用加杆再提杆上去。上方三二两边的冲带，角度稍微有点大，杆法可以稍低一点，继续向上。第十二局杨允浩胜，比分8-4。谢谢。注重打杆，选奥斯本兹。第十三局，杨允浩开球。犯规。白球吊带犯规。先后自由球。上手来看选球啊。中带有六。左边10有点薄，而且这杆要看想法，下方要不要先去 K 一杆啊 ？K 七，好的 ，K 到，还不错，啊，15、14的底带已经没有问题了，下方直接11可以扫一杆啊，吃库边。传进还是个双下，这不是本意。因为本身自己上方呢还有一颗12号的难点，球剩的越少呢越难过渡。10秒，延时。看一下位置啊，不行，两边都有被挡住。大力解了一杆，
咱把稍微低点啊，可以从上方呢弹下来。后面在七号这个点位呢，你看四是中带还是底带，留合适的角度呢，可以交位或者 K 球。直接调了一杆，好，准度正常的中低杆啊，轻打进就好了，不需要去发很大力量灌进。没问题，好，再来，有把握先打二啊，轻搓第一杆弹起，不然上方红三的左塞要稍微强一点。加上把，这个力量非常悬，再来个准度，比赛时间已过半。后力量够轻，第十三局杨宇浩胜，比分9-4。谢谢。第十四局，刘淼开球。黄一啊，左中后面被撞进，前面停带口被撞了两次。选球没问题啊，六号九号非常好选。单侧这里边主要就是一个四号球的带口。10秒。
看角度，二号向右边有多少，感觉还是有点偏直啊，向右的角度不大。中带有十啊，下方九没有问题。上来之后呢，其实在十五这个位置要看想法，有合适的角度呢，可以横向的去左边轻轻顶一下十四，十秒，对，但十五要稍微正一点的角度，对，看看这个方向啊。不需要很用力啊，把它给它 K 活，后面好打一些。然后十三看角度，向下如果还不错，这位置你可以叫十二，也可以去 K 十二。十秒，延时。下方再来，下低杆，看位置啊。好，上手十三。带右塞下来，轻轻 K 十二，将十二 K 到中带附近，不要往下太多，也就是不要跟七号形成一些相贴。K 了个小薄边，白球位置还不好。十秒，小心出杆啊。五，防一下红三这边被挡住，下方来看一下啊，这个位置还不好打，这时候也不能着急，感觉这几盘球刘淼的这个进攻还是偏多了一点，拼的比较凶。还是漏球，带口。低杆效果还能打，
啊，看白球啊，这球呢有点偏直，有点偏直。翻中，十秒。力量合适，力量合适啊！黑八也可以叫中带，左塞低杆，对，两库，在上方可以变底带，再往下一点右中。底带，第十四局杨宇浩胜，比分10-4。谢谢。第15局，杨宇浩开球。没有扎进。选球还是可以选，7-10，下方红三呢跟黑八有点相贴，单色的难点还比较多啊，二号右下角被挡，六号左中被挡，这盘还是有点复杂。十秒，延时。花色上来，右边接力，中带来看一下13，没问题，准。再看15，中带没有，上方底带，保进。量了一下下方右边花色的12，这个位置还是不好打的。15，没打进。
上手来看左边的中六号，这个位置的中带呢，白球可以两库解开三号跟黑八的这个位置。十秒。好，不动。打四，同样的从下方往上兜。可以开，而这个效果要看看中带这边红三，右中，还不好打。十秒。五四打进，看中带这个位置的六，还有点薄啊，右下二号没有，看看要不要底带准一杆啊，白球直接向上，可以走到这个一五的中间。有点轻，有点轻。轻打，再防一杆，而且这个球弹起来之后呢，右边还是有的。传进，好球，这杆传得非常准啊。十一继续的往左边往下方走，然后留一个九号自然向上的角度，没问题啊。看想法，走两库还是一库？走一库的话，这个左塞就可以稍微强一点，还是两库？看位置。向上角度，稍稍了一点杆尾，直接吃顶库，可以往下走。准一杆。没问题。第十五局，刘淼胜，比分五比十。谢谢。买台泥就上蹭个够，进口国产随你挑，不仅品种全，而且更省钱。你想买的台泥蹭个够都有。球房要省钱，就上蹭个够。第十六局，刘淼开球。
中队还是没有炸进。上手花色，右中这颗还是可以打的，单侧这边不好打，下方再看十一。白球位置十号有角度稍微有点大，上方的九跟十二这个位置呢，也可以去做一杆传球，九传十二，这样的话两个球，一个传进，一个从边库打出来。好，轻轻先顶一下，反向来看一下这个位置，十四十三还有传球，太轻了，而且传的点呢也不是很正。再来看下方啊，拿六把这个十五破坏掉，反过来看一下杨宇浩，看想法，打十五低杆呢，白球可以帮进六，停在袋口附近，中带大力的打了一杆啊，也是破坏一下对方的这个好球位置。看左中，打进，好，这里边选球，十二号呢是肯定是难点的，这个角度也刚好可以用中杆横的右边较久，但需要一杆非常好的准度。横到右边之后呢，就可以用上方的九来去接力了。不能太轻啊，稍稍给些力量。带了一个很明显的右塞高杆，这球就难了啊，进带就难了。好，看防守的位置啊，传进，不要打双下，带一些左塞，白球往左上角放。放这儿的话，先看九号翻中，这个位置的翻带应该还是差不多。
寺庙，岩石。强行的想去接力啊，这个球太薄了，非常不好打。我现在单色啊，左上有黄衣，下方四啊，黄衣立杆为左塞，就是避开中带的右边带口就好了。对，看位置走的有些过头，实在是不好打，就一定要拼防守。这个球再拼下去，这比分现在也是落后比较多。又拼了一杆，没打进。这个位置中带还是有薄的，十三。太后底带漏球，还是不好。我看要不要去翻一杆啊，去调一个四号跟十四缝隙五号的右下角，再走再走轻。看想法啊，借包边或者传，借个包边，再拼准度。没打进，中带漏球。继续啊，来看这个十四的角度。还要再拼左下角，带下低杆横抬弹起，黑八还可以调左中。右下没问题。第十六局，杨宇浩胜，比分11-5。
谢谢。第十七局，杨宇浩开球。犯规。白球吊带。先后自由，来看这位置啊，六。先后自由球。还有左下的花色十。没打进。那么直接十四，右边来看一下十三，中在这里十二可以轻轻借力啊，不要把黑八借到边库。九号后面底带是可以调的。十三，弹起看白球啊。九还有，这位置尽量提前去打右中这颗，因为你在借的时候，如果借不好，后面用上方球还可以再调。还是太直了这球，那这样的话上方来看看十一，还是要包中带，这个位置不好停白球了，而且借完之后一旦是借的太厚，黑八会贴到上方库边。太想借力了，看无角度，向上有啊，中杆稍微发下力，右上方蹬出来，往一左下，中在这边二号衔接，上方七，啊，可以交到边库附近，六和四可以正常交位，黑八后面呢，中带也可以接力。
这球 K 的不好，右上低杆，看左边中带角度向下有点大，可以继续的推一个中高杆右塞，从底库往左上叫，打进要避开十号球，接力，第十七局连两胜，比分6-11。谢第十八局刘淼开球，因为前面自己的这个开球时机比较多啊，所以也是大力的开球，那这样就没办法去保证中带的铁球近代。花色九，继续的带低杆往下蹬一点点，右上方十，然后下来之后中带来看十二号的一个角度，这里边十三的位置呢是需要去带一下的，看这个点啊，现在这个十四呢有点正，有点直，角度大一些更好去把这个二号跟黄一 K 开。现在会有点直，要 K 的话要大力的低杆。单独 K 到了黄一，十三还是？右下没有，看左边十五号，角度是向画面左边的，这球在次序上打的稍稍有点有一点点的麻烦啊，延时因为你上方的十号这个位置下方的单侧有点多，本身就不太好交位，好拼十二，贴了一杆，但是白球并没有完全贴住，
球看中带的十二号啊，有合适的角度就要下来去叫十三或者 K 啊。十秒，五、四、三，再看十五。又是一个低杆，右边 K 球，杨宇浩这个低杆还真是挺华丽的。好，偏一杆啊，右中，薄一杆，准进，白球左边边弓向上，不然你上方拿十号叫，这杆球要走的细致点。看白球位置，准一杆，有点厚，下方七有接力。好，先左上，右边还有，上方继续啊，红三打进中带黄一，角度还是向下，白球太轻了。好，接力，再拼，右塞，左边两库，好，中带再来，这左塞高杆走三库啊，直接低杆变成底带。第十八局，刘淼胜，比分7-11。官方暂停十分钟，十分钟内到判负一局。乔氏金腿追分神器提醒您，精彩比赛马上开始。吉尔利为中式台球而生，
小麦皮头轻松上手。式台球俗称黑八，是一项原创于中国的运动，在乔氏的推动下已走进全球64个国家。大家好，我喜欢乔氏中式台球，风靡全球的中国运动。注重打杆，选奥斯本兹。护翼台球灯具采用最新无蓝光护眼技术，拍照直播不失真，畅玩又健康。针对掘金九球、中式八球、斯诺克等均有特定灯具。护翼灯具照亮的不只是一张球台。正清和雅，禅茶一味，太极之道，长胜智慧。我是张坤鹏，我选择皮尔利太极。皮尔利为中式台球而生，源自英国手工制钢工艺，碳纤维纤脚，11.5毫米特制杆头，独特的球杆锥度设计，比九球杆更具准度。比斯诺克杆更易飞离，他帮我夺得3次中式八球世界冠军。博茨杆恭喜和中式台球。暂停结束，比赛继续。第19局，杨宇浩开球。犯规。白球，右中吊带。啊，信号自由。先后自由球。左边一 K。
力量呢拿捏的刚刚好啊。再来中低杆时弹起，中带继续，由上再来，白球一 K， 薄边，好，薄右上或者翻左上，上方挡了个袋口，下边要看看七六传球的话可不可以借五进啊，这是拼球，不然这杆就看看是不是要奔打和啊，十秒延时，先做一个轻打六，这球要扎杆的话要坐到球台上啊，侧身，不能犯规啊，比如你碰到黄衣撞进八或者白球双下是判负的。十秒，延时。犯规。这回更难打了，啊。自由球。这杆球多数是要奔和局打。上方也不用考虑啊，先下边考虑考虑自己的六号这边。这球和局的面大，犯规。那杨宇浩可以再把这个黄衣打活，或者是再打过去一颗自由球，继续的把这个球围住。
控制好力量。犯规。自由球。第十九局，刘淼胜，比分8-11。谢谢。第二十局，刘淼开球。14。好，薄金州看白球，右边边库黑8、12这个位置。K 到了单独的二号。10秒，5、4、3。好，拼翻带。翻进 K 道下方带口还是被挡住。10秒。帮一杆。等机会。立点杆尾啊，打5K2。先看左边中袋有9。11。
劲啊，刚好给十号让一个带口。看一下这个角度，左边再推。这个位置的石有点薄，要看白球，左塞低杆，轻 K。清 K 之后，这个九的底带是没有的，还要上方十五再过渡一杆。中带准一杆啊，白球停在那个位置就好了。第二十局，杨宇浩胜，比分12-8。先到赛点。谢谢。第二十一局，杨宇浩开球。有球炸进，上手左上有一石。这个中带位置还有点麻烦啊，十一这边。单色的右中呢有五。对，十一这儿还不太好打，打的话也是双借力啊，就是奔着五号的包边界，然后正常的先借五后借六。十秒。花色，对，斜向角度啊，一推双接力下来呢，把十二这儿轻轻一 K
反向这边中单还有十四。这球 K 太薄了，并没有停到那个八号的左边。好，再包。太轻了，下边拼十二，非常好的准度才可以。你这个球打进之后，白球再沉底，上方两颗还是不好打。就打完之后呢，先看准度，再看白球。没有打进。中带六，好，五号也有啊，这球低杆。继续，黄一，在低杆啊，好，看这位置，继续四号球。没有选七，就还需要高杆再回来。还是七。再包，小低杆打进，第二十一局刘淼胜，比分九比十二。谢谢。ARP 以一颗匠心，超过三十年的经验累积，全世界数百万使用者的反馈数据，懂球，懂力，更懂你。
第二十二局，刘淼开球。有球进袋。上手，上方有黄衣。右上，再来二号，看七角度，还有向右边的角度啊，这位置，这里边就看看三四。好，四推下，左边还有六，六。看看角度啊，还是有些向下的，看高杆能不能避开右边下方的花色。不好避开，低杆钻缝隙出来，右中。准进。第二十二局，刘淼胜，比分10-12，开球清盘。谢谢。第二十三局，杨宇浩开球。10秒。有球炸进。花色左边有中带，单侧下方有七。打七的左边可以 K 二。
寺庙，岩石。推下九，向下角度有中杆下来，十号继续中带较直往左边推，下方来看花色，十三底带有十三、十四这个位置呢，就是处理二号下方失移的这个点。一 K， 这球还可以，十号底带可以再调一杆，再调一个角度，然后用下方的十三这个边，把二号跟十一这个点位呢 K 一下。直接来。嗯，力量合适啊。好了，选一颗吧，十四左上，十二中带。十二，十秒。下方拿十四，调十一。小低杆啊，往左边蹬一点点。距离本场比赛结束还剩五分钟，打薄了一点点，有上黄一，低杆打进，不动，那就左上，拿五再调。六七这个位置，七号球底带有。七，叫到。角度上有点大，这杆球啊，就白球不好停。看左边要不要去顶一下这个十一啊？小低杆轻打。还是发力的横过来，再走，太小了。六号球薄一杆，继续的走两库过来。二号，再挑下方的底带。而这球呢，而且要带一点点右塞最好。好，继续的搓一个中低杆左塞啊，下方钻一个十一缝隙，两库向上叫黄一，一杆准度，而且下一盘刘淼开球。第二十三局，刘淼胜，比分十一比十二。谢谢。
第二十四局，刘淼开球。两边中袋进球。花色十四，好，下来看这位置怎么样。十五，啊，这球有把握，先来一杆。K 到九，九的左下是没有的，这个球要调左中或者右下。时间还剩一分钟多一点点。低杆，稍稍的有点轻啊，加杆，推十一，直接调九。这杆就是关键球，距离本场比赛结束还剩一分钟，打得有点薄啊，这球下方四，这样的话这个时间不够了。七，这时候二号一打叫个延时擦擦白球，基本上时间也不够了。还有十秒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、零，比赛时间到，本场比赛结束，杨宇浩胜，比分12-11。好，首先我们恭喜杨宇浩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啊！这场比赛也是我们前面的国内组的24-12的抢位赛双败第一轮，而刘淼还有机会可以继续的败不突围。下一场比赛在13:30，我们稍后见。
场比赛也是我